马口鱼长鳍鬣、宽鳍鬣、粗手鬣怎么分？你钓到过这么大的马口吗？这些鱼好不好吃？大家好，我是奥德猫。对于马口鬣类鱼种的区分啊，有很多兄弟搞不清楚，重复问的比较多啊。今天索性一个视频讲清楚，欢迎点赞、收藏、转发，有图的抓紧秀一波。目前鬣和马口的分类啊，总共有8个属：马口鱼属、真马口鱼属、鬣属、须鬣属、长嘴鬣属、异鬣属、纵纹鬣属、低蟹鬣属。但是啊，命名方面就比较混乱了。比如说长鳍鬣，中文学名叫做长鳍马口鱼或者长鳍马口鬣。总之啊，鬣、马口以及马口鬣之间呢，你中有我，我中有你的这种交叉叫法，让我们这些非专业人士无比头大啊，容易蒙圈。鬣原本是指在溪流中体色艳丽的一些小鱼，我更喜欢简单粗暴一些啊，把嘴突非常明显呈 W 形状的称为马口，剩下的呢就是鬣。我认为啊，这才是最简单通俗的划分方法，你觉得呢？在国内啊，野钓比较常见的品种啊是马口、长鳍鬣、宽鳍鬣、粗手鬣。如何快速区分它们呢？马口鱼它的嘴突非常明显，呈 W 形，如同马嘴巴，这就是叫它马口的缘由了。它的体侧啊有蓝色横纹，不过比较窄，不在繁殖期的时候呢，横纹不明显。它的胸鳍比较短，末端不超过腹鳍。另外啊，它的胸鳍、腹鳍和臀鳍是橙黄色的。注意啊，不同地区的马口在个体上的颜色上会有一定的差异。这是梧桐大师钓的大马口，30多公分，估计半斤往上啊，这就是传说中的巨马了。这是长鳍鬣，注意它的嘴巴不是 W 型的，口鬣较宽，微咸。繁殖期啊，它的体侧有蓝色的横纹，条纹比马口要宽一些，有一些在蓝色横纹之间还有黄色带啊，颜值是相当高的。它之所以叫长鳍鬣啊，是因为它的胸鳍比较长，末端超过了腹鳍基点。这是宽鳍鬣，它的嘴巴也不是 W 型的啊，口鬣较宽，微咸。它的体侧蓝色横纹更宽，呈块状啊，有一些粘连成一片。它的胸鳍短而且宽，末端不超过腹鳍基点，所以叫做宽鳍鬣。发射的时候啊，同样是美的不可方物。这是粗手鬣，嘴巴也不是 W 型的，口鬣较宽，微斜。它的体侧啊，蓝色的横纹比较窄，和马口的横纹有点像。它的胸鳍呢比较短，末端也不超过腹鳍基点，头部比较短。体型上前半部比较粗壮，和其他3种鱼是不一样的。注意，粗手鬣是台湾省特有的鱼种，在内地呢我是没钓到啊，希望早日一统，好去台湾那边解锁它。那这些鱼如何分公母呢？鬣类的雄鱼成年个体啊，在繁殖期间嘴巴附近会有明显的锥心啊，整体的颜色呢非常鲜艳，如同穿了婚装，非常漂亮，所以在水族圈也是比较受欢迎的鱼种啊。一般情况下呢，雄鱼色彩是比雌鱼要更鲜艳一些的，横纹会更明显，而且呢臀鳍的分支鳍条会更长一些。如果是未成年的话，公母差异就不太明显了，需要仔细对照鉴别。如果你有更快捷的判断方法啊，一定要分享给大家。至于怎么吃呢？对于厨艺极差的我来说啊，那只会一招油炸。洗干净，裹上面糊糊啊，炸到两面金黄，酥脆喷香啊，那是相当费酒，绝对能把隔壁的小孩馋哭啊！注意啊，面糊糊事先要加盐巴搅拌好啊，如果炸好了之后你再撒盐巴的话，要么没味道，要么就是一嘴盐。当然还有其他的做法，比如说香煎啊、红烧啊、清蒸啊都是可以的。好了，篇幅有限啊，更多品种我就不说了，有不认识的鱼可以发出来，我帮你鉴定鉴定。